小鸭。一天下午，鸭妈妈在孵蛋，蛋都裂开了，从里面跳出小鸭子来。可是最大的那只蛋跳出来的却是一只灰毛的小鸭，大家都不喜欢这只小灰鸭，都叫它丑小鸭。有一天，丑小鸭伤心地离开了家。秋天来了，天气凉了，丑小鸭来到了一个农妇的家。农妇对丑小鸭很好，可是农妇家养的猫和鸡都讨厌丑小鸭。猫和鸡把丑小鸭赶了出去。天来了，天气变得很冷很冷，丑小鸭冻得昏倒在路边。好心的农夫发现了丑小鸭，并且把丑小鸭带回了家。家里很暖和，丑小鸭醒了过来。可是他不小心把牛奶打翻了，农夫的妻子很生气，用扫把把丑小鸭赶了出去。温暖的春天终于到了，小鸭来到了湖边，湖边又来了两只美丽的白天鹅。你们不会也是来嘲笑我的吧？丑小鸭想着。丑小鸭伤心地低下了头，看见水中的倒影，它惊讶地说：“啊，那真的是我吗？”原来，丑小鸭变成了一只美丽的白天鹅。